南方媳妇的饭量震惊北方婆婆的一天都吃了些什么东西呢？报告，今天5点半就醒了，但是我玩手机玩到7点才起床。虽然今天还是下雨，但是我公公婆婆已经去超市买菜了。我老公也刚起床，我正好起来做一点早饭。其实一共是煮了3袋热干面的，给我老公分了一半出去。7点45准时开饭。好久没有吃纸皮烧麦了，这个里面本来是有芝士的，但是我放的时间有点久，它就凉掉了。我这一份里面有2份的热干面，这个麻酱特别的浓郁，而且是黏黏糊糊的，我里面还放了一点云吞。我做完早饭的时候，我公婆刚好回来，他们给我们带了生煎，一共买了8个。我吃的是鲜肉馅儿的，甜滋滋的，可好吃了。生煎馒头里面的肉汁都是甜甜的。最近苏州已经正式入梅了，接下来9天还是10天，就是陆陆续续的一直在下雨。大家如果这个时间段来苏州，一定要带好雨伞哦，因为现在是梅雨季节。给你们看看这个生煎里面的肉汁，它是能够滴出来的。如果趁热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要被肉汁给烫到了。吃完早饭又去睡了一个回笼觉，醒来还在下雨，公婆已经待不住了，所以他们就准备去园林。我今天就没去，家里就我一个人，所以我就点了一堆的外卖，新疆炒米粉、炸鸡，还有这个披萨。看看这个芝士拉丝，这个披萨不是榴莲味的，它中间是香薯，一口咬上去就是那种软绵绵的，但是真的很烫。有小宝知道这个披萨上面像粉状的一粒粒的黄色的是什么东西吗？这个东西有一点麻烦，就是它边吃边掉。今天换了一家店，点了2杯奶茶，一个是普通的珍珠奶茶，还有一个是双响炮。我该如何去形容呢？本来期待还挺高的，但是发现还没有COCO 好喝呢。除了 COCO， 我更爱喝的就是百分茶了。Hello， 我们开始正式的午餐。这个炸鸡不是一乐，也不是正坛，就是很普通的一家炸鸡，价格会稍微便宜一点，但是它的这个肉质啊就没有其他2家好，然后外面的芝士粉也没那么多。我今天是点了一份这个新疆炒米粉，我觉得和我自己在家做的味道差不多。相比于螺蛳粉，我真的更爱吃新疆炒米粉这种干巴的，因为它这个的话辣汁会更加的浓郁，而且它这个粉是胖嘟嘟的。我点的还是中辣的，吃起来又辣又酸，就非常的解腻。因为这个炸鸡吃到后面稍微有一点点腻。我觉得这个炸鸡最大的问题，一个是这个鸡腿的肉太厚了，第二个就是它的芝士粉太少了。你们猜我在看什么？对的，我在看刘亦菲的《玫瑰的故事》，真的看到后面真的要被气死了。就我不明白，他真的是太知书达理了，居然还能忍受下去。嘿嘿，感觉没吃饱，所以我又拿出来早上剩的2个鲜肉的生煎。大家来苏州旅游的时候可以去尝一尝苏安新村的哑巴生煎，我觉得真的非常好吃。趁热吃的时候，那个肉汁会更加的鲜美。现在凉掉了之后再复热的话，其实就可以一口吞。我现在的表情应该就是看到了一幕非常抓马的情节。吃完饭之后又看了会儿电视，晚上6点半准时去健身房。热件运动上衣我之前穿的时候可松了，就140斤的时候。为什么我放松的时候嘴巴都是往下掉的呢？好丑啊。蹲完腿之后就来推肩喽，推。最后一个动作是直臂下压，是叫这个名字吧。练完喽，准备回家了，拜拜。